空军三重一村从即日起到九月一号推出秀传思乡情刺绣展，展出从四川嫁到台湾的萧玉玲女士多元的刺绣作品。八月十八号还规划免费的体验课程，欢迎民众前往欣赏。这一幅幅大型的创作，不仔细看会以为是绘画作品，其实这都是从四川嫁到台湾的萧玉玲女士一针一线绣出来的。原来四川家乡有个传统，女孩从小要学刺绣。刚开始确实有些很多难处了，那后来慢慢的就，母亲也教我一些技巧吧。那我就慢慢的第一个作品做好以后啦，但是我就比较是说，还不错，那我就有兴趣，慢慢就就还不错。就继续绣下去了。十字绣是刺绣技法中的其中一种，除了可以运用于创作之外，也常见于枕套、衣物或是鞋子。这次可以受到空军三重一村的邀请，展出多件作品，让他相当开心。嫁来台北以后，就特别思念家乡，然后我就在这边刺了很多，就是每天基本上就是工作，除了工作以外，照顾小孩以外，晚上我都会绣。趁晚上休息的时候，我都会绣一些，想家吧，想家就慢慢的绣，就绣了很多。这场相当特别的绣传思乡情刺绣展，展期从即日起一直到九月一号。民众除了可以前来参观欣赏之外，也能到游客中心报名八月十八号的体验课程。记者沈仲林、景瑜三重采访报道。